整装待发的那一刻，总有一些不安，不断地反复问自己，到底你准备好了吗？迎接我的是故乡，陌生的故乡。诗句中少小离家老大回，乡音无改鬓毛衰，似乎在现代社会，这种感慨早已不存在，因为那个被你定义成故乡的地方，早已经面目全非。清明时节返乡的情怀，是给了自己这一次旅行唯一的理由。寻找我梦中的那一个浓烈的色彩，提醒还依然记得我的亲朋们，我还活着。现在的我是这个样子的。上海潮湿的空气，熟悉的灰尘的味道，午夜狂欢的节奏，既熟悉又陌生。在上海急速亮相之后，我再次踏上旅途。马不停蹄是旅行的本质，去遇见你从未谋面的，是旅行体验的中心思想。那EO到底这次是要去哪儿呢？在我的繁忙的长途旅行中，穿插了这一个短途旅行的项目，是去潮州，目的吃。特地饿着肚子上飞机的EO，等来的却是机场因为飞机 delay 而发放的饭盒。您好的飞机时间3小时50分钟，现在飞机已经开始滑行。没关系，该出发的旅行迟早都会出发，该到达的目的地迟早也一样会到达。眼看快要凌晨2点的潮州，依然看似是吃货们的天堂。民宿老板给我发来了这张图片，告诉我找这个地方走进来就可以了，我等你。但是感觉是拍电影的地方耶。怎么入住啊？客栈老板没有说谎，他真的在等我，只是在最初跟他对话的头2分钟，他似乎一直在跟我说梦话，难为他了。但是这个夜不闭户、淳朴可爱的地方，一下子给我留下了非常好的印象。这一天只剩下最后的几个小时可以休息了，老板把我带到了这一个套房，它的名字叫做岩洞，这是整个客栈最便宜的房间，将就一晚吧，但是真心也还是挺不错的。第二天一早睁开眼，迫不及待地出门觅食。茶好喝，往里走，好不容易看到一家可以开门的。果条嫩肠粉，吃它吧。好，这是来潮州的第1顿。俗话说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我发现这边早起很多家店都根本没有开门，当然我也没有特别早，我是8点钟出来的。但昨天很震惊的是，我差不多2点钟到的时候，凌晨2点到的时候，很多店都开着，因为实在太晚了，然后我很辛苦，飞机delay，觉得人太辛苦了，为了怕就是担心影响到今天的整个安排和今天的胃口。所以我昨天决定赶快睡觉，那今天就起个早早的过来先吃我心目当中应该吃的那一个早餐。牛肉肠骨、好辣配清茶，第1顿潮州美食，第1顿这是早餐。
真的是睁开眼，刷了牙，洗了脸，连头都没梳，就出来吃了。我不就是来吃的吗？对吧？这就是我来这里要干的事情。这个蚝没有我想象当中的大，里面有很多圆圆的粉状的东西，但是是真的很鲜。我原来以为牛肉肠粉里面那个牛肉应该是更大块一点，因为它很顺，但吃就能吃出很新鲜的味道。肠粉不错，这一种肠粉第一次吃到，蚝煎实在是吃不了了，有点腻。我感觉一大早吃这个东西真的是可以感觉负担很大。为了不让它影响我后面要吃东西的节奏，所以我把它吃剩下啦，对不起。但是里面大块的蚝我已经挑走了啊。简易卤水。哦，吃来这里的这个一个圆圆的果子。你可以送一颗给我吗？可以。但是果汁吃起来，上帝造物就是这么的神奇。潮州油柑貌似就是为了这个美食之城而特地生长出来的，它可以消食解暑。如果生吃它的果实，又酸又涩又苦，但是把它榨成汁之后，入口即化，甘甜无比。潮州的牌坊街位于古城的中心，这是集非物质文化遗产、传统工艺、特色小吃为一体的一条文化古街。在这条街上耸立着22座中式明清石牌坊，在明末清初引入了具有南洋建筑风格的骑楼建筑，两侧的骑楼与牌坊相互映衬，形成了中西合璧的独特侨乡风貌。潮州的手锤牛肉丸当然要试一试，它是当地近100年历史的传统美食，吃的就是这一道手锤的功夫。牛肉在经历了千锤百炼之后制成的肉丸，入口弹牙，似乎它的弹牙程度真的超过了我的想象。没想到我需要花一些时间和力气来完成这一碗手锤牛肉丸。OK， 在大嚼牛丸的同时，也欣赏到了对面这一位爷爷边吃边抠脚的场面，非常接地气的一餐。吃了手锤牛丸之后，又觉得还是有一些空间的，然后我便开始寻找。首先找到了美食街中的美食街西马路。在西马路上有一家网红店，就是海记鹅肉。我终于找到了我心心念念的潮州卤鹅。卤狮头鹅可是一道色香味俱全的传统潮州名菜，传说中它肉质肥美，香滑入味，肥而不腻。那让我来好好仔细品尝一下吧。又用了猪八戒吃人参果的方式，很快把卤鹅给解决掉了。来不及拍下视频给你看，但我发誓明天一定还会再吃，因为我 miss 了它中间最重要的一个部分，就是卤粉干。如果说来到潮州是为了美食的话，那住在牌坊街的原因就是为了这一间房。听雨轩，在网上已经留意了很久关于这一个房间的介绍，整个民宿只有这一套听雨轩，我也只有幸订到了这唯一的一晚。摩登现代化的室内设计，加上非常有情趣的小后院，能够和这些可爱的小鱼们共度一夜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让我们随着这个楼梯走到楼上天台，这是这一套听雨轩独享的露天天台。虽然天气不太好，但是走到这里你才能够感受到，原来这一套听雨轩是隐藏在这栋100多年的老宅之中。慢慢享受了一下听雨轩的氛围之后，整装待发，开始继续觅食。
到了潮州，当然一定是要去吃生腌和鱼生。平时是怎么样吃好吃？你帮我看。就是根据个人，这是鱼和虾的，对，就是虾双拼。对。然后这边就根据个人喜好，每样配菜下一点。这个辣椒是辣的吗？这个辣椒，就中度吧。中的。姜丝。这个是九层塔。哦，九层塔。我们潮汕这边的一种香叶，我们本地也叫金头饭。这是芹菜。对。这是粉丝。白萝卜丝。这边就拌的这个鱼生牛肉。这里面有油啊，然后还有什么？油下面的话是酱，豆瓣酱，偏咸。然后就把这个放在里面拌一拌，就连里面的菜和这个鱼虾一起吃。虾的话可以直接蘸酱汁往好啊好啊。户外吃鱼生的柚，这样吃 sashimi 的方法还真的是第一次。跟大家形容一下这个感觉吧。其实它更像是一个凉拌的菜，而不是真的在吃生鱼片哦。一口下去，在众多的调料和菜中间，终于发现了 Q 弹的鱼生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特色。到了潮州，一定要吃一下潮汕毒药，那就是生腌。但是讲句老实话，当第一口生腌膏蟹进入嘴巴的时候，我反而会更想念我们江浙的醉蟹哦。吃完这一顿之后，又再次陷入了时差的颠倒之中。在迷迷糊糊一觉醒来的时候，真正体会到了我今天住的这一套房子叫做听雨轩。听雨轩。听雨轩这次真的听到雨了。考虑到这次旅行的舒适度，我绝对不会让我自己冒着大雨出去觅食。那在中国，强大的外卖物流真的帮到我了。我们一起去拿外卖吧。磨的芝麻糊和杏仁糊，打包是这样的，它是给你一个吸管，然后呢，这个是潮州非遗食物炸豆腐，我真的不知道能够跟别的炸豆腐有多大的区别，然后送了一个应该是醋的小蘸料。那就让我接下来的潮州之行在听雨轩中和外卖度过吧。在距离第一顿的潮汕生腌之后的几个小时，我发现我的肠胃应该还是比较容易适应的，但是那一顿生腌的确没有吃明白，那不吃明白怎么好意思离开潮州呢？于是外卖到了，同时需要补一补功课的当然是之前不小心 miss 掉的卤狮头鹅粉干。但是当我知道粉干的真相原来是狮头鹅的脂肪干之后，我觉得这也是我人生唯一一次吃它了。这次的潮州旅行真的完全没有让我失望，除了听雨轩听到雨之外，潮汕毒药也成功的让柚中毒了，同时又让柚有机会体验了一把中国高效的物流文化。药到病除，当柚重新有胃口吃东西的时候，已经是我即将离开上海的最后一天了。如果你让我选择在离开上海之前只能选一样好吃的，那我肯定选的是上海生煎包。对了，就是这个位置，就是这个角度。记得小时候，我就是站在这个位置，眼巴巴的等着新鲜出炉的生煎包。不要问我为什么吃上海生煎包的时候一定要配咖喱粉丝牛肉汤，我也不知道，但它就是这样配的，有从小就是这样吃的。好的生煎包，皮必须要薄，馅儿一定要大，肉质一定要紧实，同时它还必须包裹大量的高汤，这个可不是油哦，妥妥的全部都是汤。你看它
它的皮有多薄，是不是你可以想象到当它被煎得脆脆的时候，这入口即溶的感觉，香气四溢的同时，并且还非常非常的 juicy。 返程的15个小时开始了，按照惯例2包 Emergency 下去，我的抵抗力应该是杠杠的。绕开加航直飞的航班，我选择的是日航。好啦，又现在到日本了，拿了行李，非常非常的顺利。好，我现在要出去准备找我的车。在已有独自旅行的生涯中，不止一次的选择在日本转机，或者是在日本登船。无论这次旅行本来看上去有多么的 challenge， 日本从来没有让我失望过。相信 EO 的观众有很多都前往过日本旅行， EO 还是要在我的频道里忍不住总结一些关键词：友好、周到、准时、安全、干净、规律、美食、美物、公道。先做一个小小的预告，很快EO就会推出日本邮轮旅行专辑，敬请期待哦。情愿转机场都要搭日航，放弃看似舒适的加航直飞，纯属是EO个人的任性决定，只为了自己心目中的小执念。旅行的意义对于EO来说，就是满足自己的过程。回到原点时，回忆起旅行中的经历，酸甜苦辣，惊喜交织，一切看似不可控，但又可以掌握。一晃眼，旅行结束，犹如已快进人生一般的美妙。我回来了，带着回忆，带着朋友与家人们的祝福，再次回到起点。